呼吉的渔船大静满88号，昨天晚上在廖罗湾东北方大概23.7海里的地方在作业，那遭到中共海警船登船盘查。那当时在第一时间里面，我们的船东就有向我们的海巡这边来报案，所以海巡这边他们接到了以后也马上派舰艇全去帮忙。那但是后来因为中国大陆就把这个船就往大陆那个方向走，所以到昨天晚上10点左右，这个船已经在大陆的渔港里面。那目前我们所了解的，我们也透过包括我们的岸际通讯电台一直呼叫渔船联系上的是说，目前所知道我们船上有5个船员，其中包括2位台湾籍的，还有3位是外籍的船员，目前人员都是均安。那我们会透过陆委会这边积极向中国大陆来交涉。那因为那个海域就是平常就是我们澎湖的渔船在作业的海域。那双方的渔民以往都是在这个地方共同作业。中国大陆是在每年的5月到8月，它有一个伏季休渔。那所以其实渔业署也有告诉我们的渔民说，因为中国大陆是在伏季休渔的时候，所以我们在相关的作业就是避免进入中国大陆的海域。不过我要强调的一点就是，我们昨天我们渔船作业那个区域里面，事实上就是多年来都是两岸共同在作业的区域。